位家长好，我是乔姐，是一名这10年育儿经验的宝妈，同时呢，我还是一名中医育儿师。这10年来，我一直信奉的是让孩子在健康的环境下成长，不管是什么小病小痛，还是顽疾，我都是用一些传统的中医方法调理，不仅调理好了疾病，还大大提高了孩子的身体体质。所以从小我家2个宝宝从来就没有让我操过心。经过这些年，我也积累不少经验，也会跟身边的家长朋友分享与交流，也得到了不少人的认可。就像宝宝咳嗽，上次张妈妈家的宝宝咳嗽一直反反复复，吃了一些止咳药都不管用，于是张妈妈就找到了我，听完了宝宝的症状后，让其准备一些金桔、柠檬、冰糖、陈皮炖熟喂给小孩吃，连续吃2天就好了。这里呢，乔姐也一同推荐给大家金桔柠檬膏做法。材料：金桔若干，柠檬、冰糖1000克，陈皮适量。1. 用盐水除去柠檬表面蜡。2. 金桔同样用盐水浸泡15分钟以上。3. 用厨房纸巾吸取多余水分。4. 沥干以后把它们切好片，要去籽，不然会胃苦。5. 放1层金桔柠檬，放1层糖，一层层铺好，上多炖，不要加水锅。6. 一定是要隔水炖，时间是关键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火候来决定时间，一定要注意加盖，不要让水蒸气凝结的水进去，就不会熬成膏了。7. 这是炖2个小时之后。8. 炖足了6个小时以后的金桔柠檬膏。很多家长都会疑问，为什么要炖6个小时？乔姐告诉大家，其实炖的时间越久，药效浓，止咳效果才能达到最佳。9. 等到熬成这种黏黏稠稠的样子就行了，充分保凉就可以装瓶保存了。这个装出来，装到密封罐子里，可以保存至少3到6个月。咳嗽时舀1勺泡水喝，不仅止咳润肺，又能补充维生素 C， 大人孩子都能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